小猪的百货商店终于开张了，来来来，大家快来看看，快来看看，瞧，这猪就是啥，是上哪有百货商店里卖西瓜的呀，太好笑，瞧，这西瓜店还摆一面大镜子，这不是更好笑了吗？小猪，你应该挂西瓜专卖店才对。谢谢。哈哈哈哈，实在是太好笑了。给姐姐买。小猪，我们想买两个饭碗，你店里有吗？有。你们吃完瓜了，剩下的就是两只漂亮的青瓜碗。太好了，有甜甜的瓜吃，又买了漂亮的饭碗，太高兴了。我们也去小猪的百货商店看看有没有漂亮的帽子卖。好啊，小猪，你百货店里有帽子卖吗？今晚我们要去参加化妆舞会比赛。好啊。这瓜皮帽太漂亮了，太别具一格了。是啊，太特别了。今晚我们就凭这顶瓜皮帽一定得奖。头脑啊，我真是老眼光，不能看新事物。小猪，我们想过很有小船卖吗？有。能吃吊瓜，我马上就帮你做西瓜船好了。行，我马上就给你们做。哇，这溜冰鞋又别致又美观，我们从来没见过，太谢谢了，太谢谢了。
我小猪今后愿意为大家更好的活